Hello，我是萨托利。我们刚才从冈山车站搭10几分钟的车到了仓敷。我们今天要住的地方在美观地区，所以我们还要从车站这边走大概10分钟左右。今天要住这间饭店，我们的方案会附下午茶。一进来就是大厅，看到好多人在吃下午茶。其实他这个说是下午茶，就是他会付给你，你什么时候来吃应该都可以。房间的东西全部都是要在旁边拿，连睡衣跟拖鞋也要在这里拿。它的衣柜感觉是一个利用空间的小地方，没有门，就在这后面。我们今天是一人一张床，房间不大，不过电视还蛮大的。外面现在太暗了，看起来应该就是停车场。刚才我说电视看起来很大，龙哥就叫我仔细看，是框架大，不是萤幕大。浴室超级亮，可以让你洗得很干净。饭店就在美观地区旁边。这间双人房附下午茶跟早餐是9520日元。饮料可以无限喝，你想要喝什么？它种类好多哦，蜂蜜红茶已经被拿到快没了。听到蜂蜜2个字就很有吸引力。我喝大杯的。我们的下午茶。我们打算就把这个当晚餐吃。这是我们这个3层的菜单。我没有吃过3层，有什么规矩吗？要怎么吃啊？一般都是从下面吃到上面，因为下面是咸的，所以先吃咸的，然后再吃甜的这样。哦。这个看起来像洋片，他说这是牛蒡的片。哦。这个是面包，然后上面放茄子。这个是咸派。这个把它当正餐吃，绝对可以吃得饱的。我说我来，你不一定吃得饱。还蛮多东西的。这蒙布朗让喜欢蒙布朗的龙哥也赞不绝口。最后一层也有蒙布朗。那这个北海道南瓜奶。这个是洋鱼耶。比想象中还好吃，蛮意外的。对啊，我也觉得蛮好吃的。原来仓库是镜子的发祥地，我还不知道哎。这个猫咪的好可爱哦。放餐盘。猫脸餐垫1650，熊熊也很可爱，一只1100。它的睡衣是 one size， 我觉得有点大件。我第一次住到这么亮的浴室哎，它化妆超方便的。现在早上6点50分，饭店离美观地区非常的近，走过来1-2分钟就到了。所以想说，我们先走来看一下早晨的美观地区长什么样子。美观地区每天晚上都有夜间点灯，昨天晚上太累就没走过来看，现在想想觉得有点可惜。之前我们不是去佐原吗？就有一些朋友跟我说，佐原长得跟美观地区很像，我就一直很想来美观地区看看。现在这样子看，我觉得真的还蛮像的。就是一条河，旁边有柳树，然后两旁有古老的建筑物，然后都有一只狗在叫。旁边的日本人也在算，他是有5艘。哦，有5艘啊。我们住在这附近还不错哎，早上可以来这里散步，都没有什么人。
再过几个小时之后，这边应该会挤满人潮吧？我也觉得。太阳升起来了，现在光线好漂亮哦。这间咖啡店很漂亮哎，它就在大原美术馆的旁边。天鹅真的很喜欢钻到这个桥下面。这里太漂亮了，原本想说来个10分钟、15分钟就回去，结果我们待了快40分钟。长福摇拐屋，好好奇这里面是什么。我们刚才从有水道的这一面走回来的，我们饭店在这里。我们在大厅拿了早餐，有茶包跟汤包可以泡，可以在这里吃，也可以拿回房间吃。它里面是三明治，那个猪排三明治，还有一个这个应该是甜的，还蛮多的香肠沙拉。看房只要把卡片放到黑色箱子里就可以了。现在店几乎都开了，转进去不知道会不会很热闹。今天天气好好哦，阳光超强的。大家都起床了。它是不是很痒？很忙。而且这个车夫是女生。这应该是9点半出发的第1班船，我们也赶快去买船票比较保险。我们来買船票搭船，大人1人是500元。13時にしましょう。13時に。はい。500円ずつで1000円現金でお願いします。はい。ちょっと有点太赶。对啊，省一点。1000円でお願いします。13時の便のチケット2枚ですね。乗船注意事項をお読みいただいて、出発5分前までに川向かいにある乗り場へ集合お願いいたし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想要搭船还要早一点来买票哎，刚才都已经快没了，我们买1点的票。我们等一下就是要搭这个船，那船夫会站在最后面讲解。我们到红叶旁边这里的旧大原家住宅，这个入场费是500元，红叶才刚开始变色而已。はい、こちらパンフレットになります。館内写真撮影自由にしていただけます。どうぞごゆっくりご覧ください。チケットはないですね。チケットはどうぞわかりました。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哇，这好酷哦！好像福利人的夏季预告。这是大原家第5代到第8代当家长的话，然后现在是第9代。大原初代在300年前来到仓敷，200多年前开始住在这栋宅邸。没有像下集预告出来的人，你有比较在意哪一句话？在意这一句话，你能够超越我吗？今私の部屋では蘭とツツジが満開です。他家的门不太好推，很像我外婆家的3合院的大门，它里面别有洞天。这边全部都是他家吗？他家超大的，怎么看起来像一个小村庄的感觉？大原家跟仓敷，从初代，然后一直到刚才导览人员说现在是9代，里面还有个书库。
这里面有好多老书哦。这本封面好漂亮哦，日本俗曲集。从这个花で座敷可以看庭院。大元孙三郎可能看到的庭院的景色。馒头的站，渔获年旅黄土之地，大连，我看不懂了。感觉是他去了一个地方，吃到馒头之后觉得它很好吃，看他写其味极良，他觉得馒头太好吃，所以去学怎么做。感觉是一个喜爱馒头的人写的。可以在这里喝抹茶，800元。现在有人在吃。在这边喝抹茶，感觉蛮惬意的。看着这个景色。对。刚才从它的出口出来，我还想说我们到底是走到哪里去了？原来是绕了一圈。现在前面大元美术馆，所以我们又走出来了。我们到仓敷物语馆里面看一下。仓敷物语馆是美观地区的文化交流设施，里面有吃茶店跟免费的展示区。介绍仓敷的历史。哦，这吉备团子的吉备是冈山的意思。以前冈山叫做吉备。仓敷的鹅岛从以前就量产学生服，用棉花做丹宁布，还有放它加工前跟加工后的样子。那2只天鹅好人气哦，大家都在拍它们。我们中午吃这间龟游艇。它的 special 蛋起，我想要吃这个欧姆哈亚西，这个好酷哦，限定15时的牛排扇，还有牛排。刚才店员说的是玉米汤，它可以选饭或面包，我们选面包。红酒炖猪肉，附蛮多配菜的。这是它招牌的烩酱蛋包饭，有附沙拉，里面是有加番茄酱的饭，这个酱偏酸，里面有很多羊菇。看它外面写说今天中午12点开始有团体课包场，它里面座位还蛮多的，就这样子，团体课应该很大一团。我今天店说中规中矩好吃的洋食店。对啊，中规中矩。本来有在想要不要进大元美术馆，但是觉得时间应该不太够，以后有机会再来的话，想留半天给他。大元美术馆旁边有一个清溪园，没有包场的时候可以进去它建筑物里面看庭院，但是今天被包场了，所以不能从里面看。不过没关系啊，我们可以从庭院里面看建筑物。从庭院看建筑物也还不错啊，而且现在红叶好漂亮哦，左右两边都是红的，只有中间那颗是绿的。这里的红叶红的好漂亮哦，超红的耶。这只蝴蝶有完美的保护色，远看根本看不出来。我已经离建筑物只差1步了。但是你不能进去啊。这是新溪园，可以免费当参观，还不错，蛮漂亮的田园。现在还有一点时间，我们先到旁边的小巷子里面逛一下好了。
我前面那间有林安，它的鲷鱼饭好像还蛮有名的，听起来好好吃哦。鲷鱼饭跟灌猪肉冻，康夫名物幸福布丁，它在布丁上面画很多脸。这一条虽然没有河，但是也是很复古的街景。右边这间也在排队，我们要先去搭船了。等一下再来看看。何がいいか。ほんなら。ほら行くよ。お待たせいたしました。本日はね、倉敷川舟ご利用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右のね、洋風の建物、観光案内所がありまして、あの建物は大正6年に建てられて、昭和7年までね、倉敷の町役場なんですね。ですから江戸時代引き続いて昭和の初めまでね、この地はとっても繁栄した一等地なんですね。今でもこの左手の路地はとっても賑やかな通りになってますね。そして今度は右側を見ますとね、空という商業施設、これは去年のゴールデンウィーク前にオープンした新しい商業施設ですね。ショップが2店舗、和食、洋食、そして宿泊設備も完備してますね。大きなウィンドウを2つ備えた建物が見えてきます。これ日本共同玩具館ですね。江戸時代から現代に至るまでの郷土玩具と、ね、これを展示即売中ですね。ここの収蔵物4万5万と取ってましたね。常時3000、4000点をね、展示即売中ですね。柳の剪定の前は柳がね、茂りすぎまして、白壁が透けて見えないんですね。今ちょっとね、柳と柳の間もね、白壁が見えるようになりましたね。そして右側見ますと大きなね、木が見えますね。あれは仙断の木と言いましてね、明治大正時代はこの木が川端の木だったんですね。今は柳ですけどね。しかし老木になって残されているのは5、6本。中でもこの木がね、一番大きいですね。今黄色い実をつけてますね。このね、葉っぱが落ちてもあの実が残ってきますね。しかしあの実はね、猛毒があるんですね。鳥でもね、ヒヨドリが最後の最後になったら食べていきますね。他の鳥絶対食べませんね。人間食べても毒だそうですね。仓夫川游船会沿着美观地区的仓夫川来回1周，是由船夫亲自划船，乘船时间约20分钟。2階も無料休憩所となってますからね。時間に余裕がある方は上に上がって下を見下ろすとまた違う風景が目に入ります。ガラス面を見ますとガラス面がゆらゆらもやもやとね、歪んで歪んで見えるかと思います。当時のガラスは手作りなんですね。ですから今のような均一な面にならないんですね。そしてこの橋、サイドに竜がデザインされてるんですね。この竜をデザインしたのはね、小島虎次郎、岡山県生まれの画家ですね。大原美術館を作った大原孫三郎とは一切違いでとても仲が良かったですね。モネ睡蓮なんかはね、モネ本人との交渉にね、向かってきてるんですね。ところがね、小島虎次郎、昭和4年、若くして亡くなってしまうんですね。そこでね、大原孫三郎、個人の思いですね、みんなに見せてやりたいというその思いを果たさんがため、昭和5年、翌年に左手の大原美術館を作りましてね、絵画を一般公開に入ったわけですね。私立の西洋美術館第1号なんですね。そしてね、橋の穴の向こうにはね、浜ぼこ城の穴の向こうには白鳥がいます。夢と空というね、一つ違いの白鳥が飼われてるんですね。これから再度赤橋をくぐりますけどね、この橋は明治10年
書くと言いましたが、当時の意識がちゃんとそれを刻んでますから、これは見て帰ってくださいね。船から電子館に出ません。500円払った人のみのポイントですから、しっかり押さえて帰ってくださいね。斜め上45度、これを見ますとね、この文字が目に入ります。一番前の方は必然的に一番に見えるはずなんですね。これが見えたらあそこにあるとね、指さしていただいたら後ろの人はとても助かるわけですね。明治10年です。ああ、これです。ありますね。はい、これがあるから本当で明治10年確認できますね。船夫几乎一整路都在介绍沿岸的建筑物跟历史，这样只要500日元，我觉得超级值回票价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ございます。还好有给斗笠耶，不然我觉得阳光超强的，一定看不到前面。搭船只要500元，我觉得超划算的。还蛮便宜的，而且船夫讲解一整路，哎，20分钟都在讲。对啊，几乎没有停。哇，这只狐狸好可爱哦，很有异国风情的地毯。这家咖啡店的处女郎在迎接你，这样还蛮便宜的，大家都超大的，不知道装什么东西。有临安的牛肉店，有卖这个烤牛肉冻，肉山云海。人力车的车夫讲说，这条路现在有一半都还是名家哎。神社在一个超高的地方，然后从这边走那么多楼梯走上去。这条街道气氛好棒哦，很怀旧，然后比较宁静。这边老房子看到饱，旁边全部都是老房子，看得很开心。现在商店好人气哦，好多人都排队。正餐有咖喱，然后还有圣代蛋糕跟饮料的套餐是1100元。店里面卖好多纸胶带哦。他们自己的咖啡豆，山宅商店的咖喱，有一家冈山产的白桃，它旁边还有白桃的果酱。今天的蛋糕有巧克力蛋糕、焙茶跟苹果的戚风蛋糕、蜂蜜跟核桃的起司蛋糕。ケーキセットで、ほうじとりんごのシフォンケーキ、アイスティーで、ホットの紅茶単品で。はい、以上でお願いします。我点了焙茶跟苹果口味的戚风蛋糕，然后还有红茶。这戚风蛋糕还蛮大块的。龙哥点了一杯热红茶，他说因为他觉得他现在有点冷，虚弱的少年，还蛮湿润的，而且还蛮有弹性的。你喝热红茶之后有比较温暖一点吗？我回暖了。红茶太多了，我喝不完。刚才搭船的时候，船夫说观光案内所的2楼有一个休息空间可以上去。今天一整天阳光都超强的，今天的船票已经卖完了。他写说每天早上9点开始就可以卖一整天的票。我们可以到2楼眺望美观地区。这是要通往面包店的路吗？应该是，如果没有被 Google 地图骗的话。如果你规划一个城市啊，你就可以一条街里面全都卖面包，然后就把它取名叫面包通、蛋糕通。那超棒的。它现在面包已经剩不多了。
才店员说早上的话种类会比较多，现在几乎都卖完了。面包店对面也有好几间餐厅。这是可以进去的庭园吗？好几间店在这里面。原来这条路就是刚才那个馆的展示室旁边的小路哎。他是说去林园时尚商店的近路。我们从美观地区这边走回昌夫车站，要走750公尺，大概走10几分钟。你会弹钢琴哦？我只会弹这个。以前小时候学校老师他在教我，然后但是因为我手可能太短了，就不好弹。我很佩服会弹钢琴的人，我觉得会弹钢琴的人好厉害哦。我其实还蛮想看鞋子的，因为我发现我又有一双鞋子坏掉了，但是今天应该没时间了。龙哥想要买冈山限定的梦北旅的 T 恤，但是没有白色的。我们看看，没有就算了。龙哥太想要那件衣服了，所以就直接用订的，请他们寄来家里。我们差不多要离开了，要去搭车了。这边有一颗大桃子，桃子好大哦。桃子可以装5个桃太郎吧？我站起来都不会撞到它。Outlet 旁边有一间树屋耶，但是它不能够上去。阿里欧里面有一棵超大的圣诞树。我以为你说外面这棵，我吓到。里面啊，外面这是普通的树。外面这棵也很大哎。近看才发现，这棵圣诞树是把胶冰哎，下面这么可，这好有创意哦。往冈山桃太郎机场的车5点25分这一班。このバスは岡山桃太郎空港まで参ります。岡山桃太郎空港、岡山桃太郎 Airport。我们到桃太郎机场了。原来冈山跟台北有直达。搭7点的飞机回东京。我们这次是买JAL的特价机票，冈山飞羽田单程7500日元。这次没看到夜间点灯跟美术馆，有点可惜，但一整天玩下来还是觉得很充实。谢谢大家看到最后，我们下支影片见。